多伦多附近的薰衣草园要7月1号之后才会开放，但是呢，也不想在家闲着，所以说还是出去到处逛。这是其中的一个薰衣草园，这是另外一个薰衣草园，都是关门的。好在呢，遇到了一个专门在草药花的这么一个植物园，也是薰衣草园，还不错，它开放了，所以我们去走走。阳光很好，风很好，草很好，花也很好，感觉不错。这是位于安省哈尔滨县的农场，在这儿可以呼吸放松，采着自己喜欢的花朵，可以采着自己的花束、花朵，还是一个新的体验。免不了俗，买个果实。这一周来耍的人还是不是很多，应当从下周起就慢慢多了。这里离城离我们住的地方大概1小时车程，所以说也是很合适的地方。是不是觉得空气很好，阳光很好，绿色盎然，不脏，对不对？还是可以。他们也有各种花草草药、薰衣草的精油等等，有一些产品也可以出售。